修理工零基础学电分啊，维修车辆难启动，看哪些数据流？怎么看？我们来选择这个难启动的数据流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下，重点我们看哪几项呢？发动机转速、轨压、计量单电流值啊，看我们的这个曲轴吞轴是否同步。那下方这些是我们启动没反应的啊。那尤其是什么呢？影响比较大的就是我们的一个这个轨压。那如果说我们看到发动机转速有的，证明我们的同步一般呢就是没有毛病的啊。此外，在我们维修时啊，我们这个轨压一般呢要在300公斤以上啊才好着车。我们发动机转速呢，像重卡200来转，一些轻卡呢要250甚至300转左右才可以顺利启动。所以在我们维修时啊，数据轴非常关键啊。卡油帮线上学习，修理工系统学习国4、国5、国6柴油电分，轻卡、重卡、农用、非道路全包含，一次报名，长期学习。